这阿济格10万人马肯定需要不少粮草，而现在他们已不敢派斥候，我们的少奇可随时摸清他的粮道与囤粮点，不如先派一支精锐围攻其囤粮点，然后逼阿济格撤出部分兵马回援。与此同时，我们把一部分主力调出登州城打他的援军，援军多我们就灭他攻打登州的兵马，他攻打登州的兵马多我们就灭他的援军，这样无论他阿济格如何做都是死路一条。这样太冒险了，调出一部分主力出登州城，万一登州城因此城破如何是好？何况陛下现在也在登州，这个风险可承担不起。陈子龙，你这个想法太冒险了，这是置陛下威胁于不顾，我不同意。何况我们的目的是保住登州城，击退清军，而不是要吃掉他们。刘枢密使，请听下官细说。下官相信以我登州城军民现在守登州的意志，别说调出部分主力，就算调出2/3的主力也能守住登州，何况我们准备充分，海路又在我们手上，粮食火药能随时通过海路得到保障，所以我们守住登州是没问题的。但是现在眼看春耕就要过去，我们不能放任建奴一直围城，那样我登州一带的春耕富农之事就又得延迟到明年，一旦延迟到明年将会影响我们在关外的战局，那样朝廷不但还要继续给山东提供粮食供应，还得给辽东继续提供粮食，北伐的负担会加重。你说的没错，但这些和陛下的安危比起来都不重要，你这样做还是太冒险了。可陛下随时可以走，陛下京师都可以撤离，撤离登州又有什么？这个风险又不大，以我禁卫军的战力出城野战，对清军进行分割包围并围点打援是绰绰有余的，守在城内反而发挥不出充裕的战斗力，大军不能畏惧野战，这是陛下圣训，难道刘枢密使忘记了吗？陈子龙，注意你的言辞，陛下撤离京师是不得已，以后撤登州不得已的话，那就会是你的过失，你会被杀头的。若有失，无非一死耳，与大局无碍。你，朕同意你把禁卫军部分主力调出去，我准备运用围点打援的战术。你是朕亲命的这次登州防卫战的指挥官，朕认可你的判断。我禁卫军守城得有灵活性，在战术上要有主动进攻的特性，要学会打运动战，而不是被动防御。臣谢陛下。陛下，臣建议将马匹全部集中起来，到时候给需要出城野战的步兵集中使用，组成骑马步兵，这样可以让步兵机动性增强，可以更快地完成对阿济格部派出援军的包围，或者是屯粮点的包围，以及回援登州城。宁武伯的谏言，爱卿以为如何？臣认为宁武伯提点的极是，只是不知红娘子愿不愿意将麾下骑兵战马借给我们登州禁卫军的步兵使用。战马都是朝廷拨的，有何不可？禁卫军步兵皆训练过马克，虽没有骑兵更熟练，但将战马作为代步之工具则没有问题。此次登州防务之方略就这么定下来，出城野战的步兵全部骑马行进，作战时才下马步战。臣等遵旨。据我们侦查发现，海沧就是阿济格大军的屯粮点，他们在这一带留住了10000蒙古骑兵和20000汉军，还有10000余士卒乡勇作为府兵帮其运粮。城外挖有壕沟，但只有一道，且宽不过半丈，而且是新挖的，现在还有乡勇在掘土，我们要攻打这里的话得尽快，不能让他们完全构筑起防御工事后再进攻啊。我也知道越早派兵去海沧越好，但这个不是我们能决定的，是阿济格他自己。你们现在去监控阿济格大军动向，但不要暴露自己，也不要再猎杀他们的游骑，以避免让阿济格产生警觉心理。你们一旦发现阿济格过了离登州不远的黄线，立即跑回来告诉我。下官明白。慢着，大人还有何吩咐？还要时不时的让阿济格的兵马看见一下你们的身影，免得他觉得我们连派去跟他们的少奇都懒得派。是。这些少奇多半是来看我们何时到达登州城，看来明军主力还在登州，这明军守将还是比较求稳的。本王还真担心他们不这样做，直接劫本王粮道。现在他们明军主力在登州城内，我们就得快速前进，争取在明军主将想到调兵出城之前立即包围登州。传令下去，加速前进至黄线，把明军全部堵在登州城内。
难怪这些明军如此小心，只龟缩在城内防守，原来是因为朱由检在这里。这朱由检也是，如今已非往日，亲自来此地如何？一个不知兵的皇帝，还不如老老实实待在宫里，到前线来指挥作战，还当以前在淮安时候的打法，自己亲自参与，亲自鼓励士气。不过这次，本王可不会轻易硬攻你的登州城。闪失，本官可承担不起啊。吉克托贝勒，你立即率5000骑出城驱赶这股明军，阻止他们在这里扎营。这